Hello， 大家好，我是子峰。随着今年球季已经进入尾声，过去几周已经和大家回顾几位旅美球员的本季表现。本周第六位要让我们回顾的球员，不只是这次的亚运国手，同时还是年初在经典赛让大家印象深刻的快腿中线，今年在海盗打出好成绩的郑宗哲。但在影片开始前，如果你想脱离这种棒球规则，真正更了解棒球数据的意义，而不是跟那些不懂数据只把数据当数字来看，没有办法解析数据的球迷一样，是真的想知道怎么透过数据分析球员的表现，就赶快订阅我的频道，并且开小铃铛，还要分享出去，让更多人一起来认识数据棒球哦。如果想要回顾过去棒球资讯和球员故事，也欢迎点击右上角观看。其实早在2019年就签约郑宗哲，因为2020年的疫情取消赛季，则2021年才正式进入小联盟体系。高中毕业就签约的他，也早在高中时期就是国家队的常客。关于他的故事，之前也有介绍过，欢迎回顾。中间空了一年哦，在2021年到了美国。郑宗哲除了在春训基地以外，就只打了新人联盟，但这一年也算是让郑宗哲除了适应美国文化，同时也在适应小联盟的生态和强度，并且郑宗哲更直接发挥出自身优异的选球和打击技巧，以及快腿的优势，通通都反映在账面成绩上。除了年底被球团安排接连参加两个冬季联赛以外，自然也让他隔年顺利升上 EA。进入生涯第二年，从寄出支援大联盟春训开始 ，EA 这一年郑宗哲虽然看起来成绩有些许的下滑，但是在速度方面和选球的优势却仍旧发挥得非常理想，还夺下海盗小联盟年度最佳跑垒者奖。此外，郑宗哲更在长打方面有所成长，这些呢都是在这个海盗业主场对打者比较不利的球场打出，自然是值得肯定。年底球团安排他到加勒比海联赛参赛，除了成为台湾第一人，在这个联赛更成为他往后在新环境快速适应的养分。今年初没有太多歇息，就加入经典赛中华队的行列。回到小联盟的郑宗哲，把好手感延续下去，在高 A 更是展现出许多自己在这个大小赛事中的成长。越来越成熟的他，更懂得发挥所长，除了展现速度，积极成长的他，还把短打给练得越发成熟，成为教练团战术上的活棋。加上多少因为高 A 主场的打者优势加分项，让郑宗哲的成长缴出了远超预期的好表现，自然而然也在季中升上2 A。升上2 A 后，郑宗哲一度陷入小低潮。毕竟跳级升上来，其实难度提升了不止一点，许多高天赋且成熟度较高的球员都聚集在这个层级嘛，那更是很多球员会卡关的一个大阶段。但是经过一段时间后，郑宗哲开始逐渐适应喽，并且调整起来，中间更一度连续17场比赛有安打，写下本季2A 最长、小联盟第二长的记录。虽然说到了球季的尾声啦，有点因为体力的下滑导致表现快速下修的现象，但这个层级强度其实他也证明自己足以适应了。因此，在日前他也收到教练团的告知哦，明年有很高的机会能被邀请参加小联盟春训。而看到本季的详细数据，先看到高 A 的部分，本季的高 A 缴出好成绩的郑宗哲，在分项数据上可以注意到，虽然说各项成绩都很出色，尤其是上垒率是做得非常的好，但是面对左投手的攻击火力比右投手又更加理想一些。虽然说开轰啊，大多数是集中在打右投手身上，但对左投手却有更高的打击率和长打率，对于是左打者他来讲，肯定会是一件好消息哦。另外，在得点圈有人时的保护度更高，这点也是非常值得肯定的，表示他掌握呛死机会的心态是非常的理想。最后是很有趣的一点，前面就有提过，郑宗哲高 A 所属的主场其实是非常好打的，而且容易开轰的球场，但是他在客场表现远胜过主场，并且有超过一半的开轰数是在客场。这件事情其实说明了他并不是太依赖主场的场地优势才缴出优异的打击成绩，也自然会更让人放心他的长打实力和表现是真正的成长，而不是要球场的红利。除此之外呢，优异的加权上垒率和标准化得分创造能力都是郑宗哲在高 A 值的肯定之处。虽然说滚地球还是打了不少，但是创造 line drive 的能力有维持过往的水准，加上滚地球的产量也已经比往年下降许多，都在说明他的击球仰角有做了不小的修正，往好的方向成长，自然也是他长打成长的关键。而速度能力有高达 7.2 的联盟底薪水准，更是毋庸置疑的坐实快腿身份。而到了2A 后，郑宗哲账面成绩虽然因为最后一个月的体力下滑导致成绩不太理想，但其中的分项数据仍旧是有亮点的，像在得点圈维持不错的打击水准就是很值得肯定之处。那虽然说长打到了 2A 有些许的下滑，但是这样的状况其实是情有可原的，面对更成熟而且更强的投手，花时间适应调整本来就是很合理的状况。也因此
LineDrive 产量有些下滑也算是合理，但是可以注意到哦，随着成绩的攀升，郑宗哲飞球比率也越来越高，代表他在掌握球的打击仰角是有做得越来越好，彻底的摆脱在新人联盟靠打滚地球拼速度上垒的情况。另外，虽然速度能力依旧出色，但是因为打击表现花了不少时间适应，导致两项创造得分能力的数据都不是太过理想，算是可以接受且期待来年改善的问题。最后比较需要注意的是哦，在2A发生比较多次失误的郑宗哲，虽然守备能力出色且范围大，但在守备的稳定度上仍旧有需要学习和成长的地方，因此或许明年还是会从 2A 开季也说不定。最后一样要来看到郑宗哲球探报告，本季在开季就陆续进入了各个网站的新秀榜，最后郑宗哲在季末更是攀升到官网第20名、 Fangraphs 网站第33名以及 BA 网站第25名的球队成绩。但在开始之前呢，一样先再次解释一下球探报告数字的意义。球探报告是采用20/80的评分机制，20分为最低标，80分为最高标，而20-30分就是远远低于平均，40分表示低于平均，50分表示大联盟平均，60分表示高于平均，至于70-80分就是远远高于平均了。当然啦，在这些评分标准上，大部分都没有一个确切的量化表，只有大概可以推断的判别标准。那官网给出来的评分呢，被预期有联盟平均水准打击和守备，低于平均的炮瓦和高于平均的速度，其实算是给了郑宗哲一个算不错的成绩了，至少是有机会成 everyday 球员的水准。而在报告中清楚的点出，郑宗哲最大优势就是 counter 能力、选球能力、守备能力和速度，本季虽然长打有所成长，但很难和长打型野手站上边，而速度的优势让他应该多创造垒间破坏，并且在守备上也有不小的加分效果，未来能长期留在游击。至于能不能摆脱只是当工具人角色，就取决于他面对越来越高层级的投手，打击能不能跟上这样的成长速度。至于 Fangraphs 网站则是同样提到，郑宗哲在生涯第一年球季缴出保送是三振两倍的优异选球能力，绝对是非常不容易的。而在第二年在投手天堂的佛州联盟能有38支长打，绝对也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在打击姿势上也越来越平衡且流畅下，虽然说现阶段是一个靠着守备和臂力出色成为内野工具人等级，但打击还在成长的他，纵使和长打突出法挂钩，仍然有机会突破成为一个打击出色的游击手。最后 BA 网站说明到，郑宗哲打击技巧和挥棒动作简洁，让他的 bat to ball 的能力是非常突出且接触时间长，自然可以创造更多的长打。而考量身材劣势，他的长打实力绝对是这个身材中的佼佼者，但整体联盟来讲就没有办法说是长打能力优秀的球员了。虽然说去年的 K% 比预期的高了些，但其实本垒板距离有一直在成长，而且守备会是海盗农场中最好的内野手之一，并且具备了各种游击手需要的能力，加上非常出色的棒球智商，会是教练很喜欢的球员类型，至少会是一个顶级工具人的角色。更甚至海盗的随队记者有提到，教练称赞郑宗哲很清楚每一次上场该做什么，不会刻意去追求不该做的事情，而是把该执行的事情有效执行到好，是非常优秀的好打者。本季对于郑宗哲而言，除了是知名度大大提升的一年，更参加了两个国际赛，此外在小联盟表现还可以说是破茧而出的大成长，可以说这一年对于他来讲是功名双收的一年。也希望明年如果获得大联盟春训的机会，可以把握机会打出好成绩，在季中就拼上大联盟。不知道你们的想法又是如何呢？都欢迎在底下一起留言讨论哦。未来几周仍然会继续更新各个旅美球员的本季回顾，也祝福各位支持的球队都能一直赢球。另外要记得订阅、分享、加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最新影片哦。我是指峰，我们下次见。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也请记得订阅、按赞、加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第一时间的最新资讯哦。